最近呢，有很多老铁问我，辣椒炒肉怎么做才能辣椒翠绿，肉片鲜香呢？只要您家里有辣椒的，我一定教会你。首先，咱们准备螺丝椒，一块精品的五花肉。咱们把五花肉啊切成均匀的大片，放少许的生抽酱油入个底味，胡椒粉去腥，用手啊多抓一会儿，把肉片抓至粘稠，这个程度正好。切辣椒呢也有技巧，一定要斜刀切成均匀的滚刀块。切好的辣椒用手轻轻地抖拌，去除里面的辣椒籽，炒的时候不容易崩。锅加少许底油，锐下锅，倒入切好的辣椒，中火开始煸炒，把辣椒啊炒蔫，炒出里面的水分，也就是七分熟。我每天为大家分享美食教程，只希望大伙啊给我点个双击，炒好到处备用。另起锅少放油，放入腌好的五花肉，中火开始煸炒，一定要多炒一会儿，把五花肉啊炒出油脂，炒干拔的，放入葱花蒜片，食神香，生抽酱油，炒出葱蒜的香味和酱油的豉香味，倒入咱们提前煸好的辣椒，中火给它翻炒均匀，调味放盐、鸡精、少许的白糖提鲜，最后咱们开大火翻炒均匀，即可关火装盘。这样炒的辣椒炒肉，肉片鲜香，辣椒翠绿，吃上一口啊，真是吃在嘴里，美在心里。今天的窍门，您学会了吗？